我要录音呢、啊。嗯，自己拿着。弟弟，我在录还是你爸录？你要希望谁录？等一下，我还没。现在多乖呀、啊！等一下，我还没讲好，我要摆好姿势，对不对？我们家有个小孙子，好乖。嗯。你都会看爷爷这样子的，爷爷就要叫你可以了哈，可以一会儿再叫。好，等一下啊，等一下。他心里准备时间很长，你看，等一下，还没有。哎，来不及了。加点这个好不好？真的来不及。今天这个还没有。我还没录才开始，他录你的。你要加点这个。我不想装猴，嗯，乖，啊，再打开，我不折服了啦。来，弟弟，看这边，来休息一下，再，弟弟，我先帮你。等我再问我儿子。最好是了。